个有国语的顺口溜，对不对？对。台语也有哎，台语也不遑多让。好。成语是不是这样讲？对。不遑多让哈。后来我念一句，恁念一句哈。因为我听讲吼，迄甜蜜蜜就爱听我念台语的，所以呢。不是伊尔，我嘛足爱啊。超爱。所以呢吼，拢就爱念台语来，互恁听吼，恁大家笑笑咧吼，来。礼拜一。礼拜一。按顿食饱，爱做事呀，爱做事。没好。礼拜二。礼拜二。那个真的不好念哎，也比练大力。哦，对，想因为这个好娘的那个什么我爱特别来写的。礼拜三。妈妈叫我来倒洗衫。妈妈叫我来倒洗衫。礼拜四。礼拜四。来唱歌，搁来念歌诗。来唱歌，搁来念歌诗。礼拜五。礼拜五。爸爸带我去掘屋。爸爸带我去掘屋。礼拜六。太肉，你太肉。路边到卖米太肉啊，米太肉。礼拜日。礼拜日。规家厝外来拍你啊，来拍你。规家厝来拍你啊，来拍你。非常好耶！还好，非常好耶！进步交通。分成3队好不好？来，卢校长。